各位听友，欢迎您收听由喜马拉雅荣誉出品的长篇修真玄幻小说《仙逆》，作者耳根，演播丸子、冯宝宝，后期制作云漫。925集，鸟散。他望着前方阻止自己脱困的青林分身，惨笑道：我这一生最恨之人就是你，青林。当年我佛祖冒犯了长尊，不得不逃入这长尊无法操控的封界，本想在这里躲避纷争，只想一心的生存下去，远离死亡。与你仙界之战，也是你仙界看中了我佛祖本源之力，出手在先，我佛祖莫非必须要顺从不成？那一场大战持续了太久太久，你仙界各种手段尽出，而你更是为了抢夺我族至宝圣品，杀我佛族无数强者。若仅仅如此也就罢了，两界交战，死伤在所难免。可你身为仙帝，身为4大仙界内第一强者，为何要欺骗我一个女子脆弱的心灵？你说过我将是你的福妃，我秋瑶为了你背叛了我的族部，甘心成为你的妃子，只想换取我佛族可以在这封界内有一处栖息之地。你说过喜欢我的眼睛，为了你，我把这拥有佛族从太古之谜以来凝聚了无数万载，更是蕴含了太古之初一丝的力量。我佛族历代传承，每一代圣主需要继承的太初之力所化的双目，自己挖下来，心甘情愿地送给你。你可还记得那一幕？可还记得我双眼沾染的鲜血，眼眶内流下的血液？你说过太多太多，每一次我都尽力去做，甚至哪怕你把我封印在这里，镇压藏仙池内那些滔天魂魄，我也一样心甘情愿。在你的身边，我不是圣祖，只是你的妃子。我喜欢你。女子脸上的笑容更加凄惨，黑色的鲜血不断的流下，仿若眼泪，只是这眼泪太过凄凉，以血为泪，道不尽女子脑中闪过的一幕幕往事。可为什么我做到了一切，而你却仍然骗我？你答应过我会给我佛祖一剑，你答应过我会让我佛族后人永久的生存下去，你还说过会有一天带着我们佛族重新回到封界之外。这一切都是你当年所说，我秋瑶太傻，竟然相信了你的话。在这藏仙池内永久的为你镇压魂魄，明明察觉出了这就是一种变相的封印，但我仍然去选择相信你。若非今日我感受到有族人接近，不惜一切代价出现来见一见族人，我永远都不会知道，原来我佛族根本就没有一界。原来我佛族在我被封印后，成为了你仙界之人的奴仆。更加让我恨你的，秦明，
你莫非是没有心肠之人？你莫非是没有半点情感？你莫非是铁石？寻常的奴役根本就封不了我狐族永恒世世代代，那奴印分明就是从我给你的双目内太初之力运化而出，也唯有这种印记才可以封印我狐族。你从我这里得到的双目，得到了那一丝太初，更是借着太初之力融入无数奴役，使得四大仙界内我狐族所有人全部都成为了蝼蚁不如的奴仆，世世代代膜拜你仙人。女子眼中黑色的血泪更多，似乎流淌不尽，承载了她无数万年的期待与刹那间崩溃后化作的滔滔怨恨。青灵，你分身在，则你人为王，你可敢现身见我？女子凄厉的声音回荡，带着惨笑，她的身子缓缓地被拽入藏仙漩涡。在她身子将要彻底淹没在藏仙漩涡的刹那，眉心之上符文疯狂地闪烁，立刻生生地从其眉心脱离，甚至在王林这里还可以清晰地看到那一道道血丝与符文相连接。在脱离的一刻，他可以想象得到那种疼痛，只是这种痛对于女子来说远远比不过其内心的刺。她抬起右手，抓着眉心的符文，不顾痛楚，狠狠地一拽，生生地从眉心把这符文拽出，向上一抛。塔山始终都在不远处，眼前的一幕幕让他有所明悟，但双眼却还是有迷茫透出。那女子抛出的符文以闪电般的速度直接来临，落在了塔山眉心，刺痛之下深深地融入进去。抛出了符文后这女子变得极为虚弱，渐渐地沉入藏仙漩涡，清气流转的双目看向王林，喃喃道：你帮助过我狐族，对我狐族有恩者，我秋瑶不会忘记。他脸上再次露出惨笑，双手抬起，向着自己双目狠狠的一刺，身子剧烈的颤抖下，其双目内代替双眼出现的两团青光被他抽出，向着王林一甩，这两道青光立刻化作一道，直奔王林。我狐族除了本命符文、名震界外之物，还有枯符之术，这便是制作枯符的方法。以你对我狐族的照顾，可以让我狐族后人为你添入符文之力。王林接过青光团，耳边立刻就传来那女子的神念，深深地看了一眼始终冰冷的青林分身，女子的身体全部沉入了藏仙漩涡中。在这一瞬间四周一片安静，就连那漩涡内的无数魂魄也都在女子沉入的一刻全部与之一同融入漩涡内。唯有漩涡旋转的呼啸之声缓缓地起伏，那漩涡也渐渐下沉，眼看就要从地面的巨大深坑内消散。拿着青光团，以王林的心智自然明白那名为秋瑶的女子赠送此物的意义所在。按其所说那所谓的枯符之术需要符族之力，以此作为一道无形的锁链，把王林与符族连在一起。他有如此信心，可见这枯符绝非寻常。王林目光一闪，脑中回荡在罗天星域时与姚家之人一战看到的那可以封印元力的黄色纸符。莫非？王林双目一凝。就在这时，突然那原本已经沉寂的藏仙漩涡骤然间再现惊变，只见那不断下沉的漩涡中心处，秋瑶的身影蓦然浮现，随着一声怨毒的嘶厉，顿时这漩涡内传出轰轰惊天动地之声。青灵，
即便我死，也不会放过你。在这声音回荡的刹那，藏仙池内立刻涌现大量的魂魄。那些魂魄弥漫，并非是冲出，而是不断的崩溃。随着一个个魂魄的崩溃，立刻那藏仙池也随之颤抖。你以我镇压这些魂魄，应该知晓，在这无数年来，我已经与这藏仙池融为一体。他们不让我离开，你也不让我离开，那么就让我们同归于尽。随着秋瑶怨毒的话语回荡，整个藏仙池轰然崩溃，无数的魂魄被生生撕裂，彻底的瓦解，化作一丝丝毁灭性的力量，融入漩涡内。几乎瞬间那漩涡在不断的融入这股力量后，产生了惊人的变化，竟然从深坑内骤然上升，化作了一道直奔九霄的巨大旋风。这旋风内蕴含的力量可以粉碎一切生灵。这一刻虚空子面色大变，卷着村姑美妇与那疑似昆虚圣女的女子立刻向远处逃遁。天运子等人更是如此，一时之间众人鸟散一般。那旋风呼啸横扫而出，立刻就使得四周的天地在轰隆隆的巨响下出现了大范围的崩溃。这崩溃的不仅仅是虚空，还有四周原本被散魔封印住的洞府边缘。旋风片刻间就冲出，在那一声声充满怨恨的厉啸下，旋风内从下方深处渐渐地浮起一物。此物是一个10丈大小的黑色池子，其内黑血弥漫，散发出阵阵阴森之气。但诡异的是这阴森之气竟然是仙气。藏仙池，在这黑色的池子四周雕刻着无数狰狞的凶兽，更有大量的痛苦扭曲的人脸被刻在上面。在此物出现的刹那，一股可怕的气息疯狂地传出，在仙府外的仙灵天境内，更是在这一瞬间风云倒卷，天地失色，阵阵轰隆隆的雷鸣回荡昔日妖灵之地。甚至在妖灵之地外的星空中此刻也出现了惊天动地的变化。那东海漩涡急速旋转，牵引四周一切天地原力，竟然使得这东海漩涡不断的扩大，向着四周疯狂的增长。一些在这附近路过的修士有一些更是被直接卷中，肉身轰然崩溃，就连元神也无法逃脱，死于非命。这可怕的变故立刻引起了太多人的注意。而此刻在这仙帝洞府内，众人尚未来得及看清太细，立刻那藏仙池就有一道裂纹在其上砰的一声出现。紧接着一阵咔咔声中裂纹越来越多，片刻间这当年名震仙界的藏仙池轰的一声崩溃了，其内一切藏仙之魂全部撕碎，更是形成了一股难以想象的冲击，向着四周疯狂的扩散。青林分神没有闪躲，而是在藏仙池崩溃的冲击弥漫而来的刹那，闭上了双眼，化作一片经典，消散在了洞府之内。随着那冲击此地全部都笼罩在了一片震耳欲聋的惊天之声。那冲击之力太过惊人，横扫之下，四周散魔的封印崩溃，露出了仙府的真貌。更是在那冲击之下，包括王林在内的众人全部都在冲击中身子仿若被一股大力推动，向着四面八方轰隆之下被送出无尽。在这仙府内，众人被这藏仙池的崩溃所化之力生生的打散，即便是虚空子也在这冲击下面色立刻苍白，有了伤患，顾不得村姑美妇与那粉衣女子，身子被大力冲击，一头碰到了前方一处仙府禁制之上，
金枝之光一闪，他身影消失。至于那村姑美妇与粉衣女子，也是各自散开，彼此碰到了四周禁止，纷纷消失无影。各位听友，您刚才收听到的是喜马拉雅荣誉出品的长篇玄幻修真小说《仙逆》，作者耳根，演播丸子、冯宝宝，后期制作云漫。更多精彩有声书尽在喜马拉雅。